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0年5月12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产。自从恒大暴雷以来，有很多大型的房企纷纷暴雷。这些房企暴雷以后，他们在境外发的美元债成为大家比较关注的一个话题。今天第一财经它有一个详细的报道，有一个银行认购了一家房企的美元债，这个大概金额在4个亿以上。结果现在这家房地产企业暴雷，而这个银行却投诉无门，就是银行跑到法院去告，还告不了这家企业，银行只能吃个哑巴亏，老老实实的参加这家房地产公司所谓的境外债重组。有很多人就纳闷，你说银行一般的不都是告这些按揭贷款的，告贷款人，那是手拿把掐吗？银行怎么可能还成为一个被害者？银行把钱借给了房地产企业，房企暴雷了，银行还拿他没办法，还求告无门，这到底怎么回事呢？在这第一财经报道，这个文章特别长，我们简单介绍一下。他说，近日上海金融法院审结一起某中资地产企业（下称地企业）发行的离岸美元债违约纠纷，揭开了此类跨境债务违约事件背后的复杂法律问题。该案的核心主线是一家境内银行买了中资地产在境外发行的美元债，违约后想在上海起诉，却遇到了多重法律障碍，包括债券文件的约定纽约管辖，投资者因多级托管结构不算债券持有人，已签署重组支持协议，不能单独起诉等，最终作为债主的银行被迫选择撤诉。也就是银行这笔债那就没有着落，就是没有任何法律保障，还不还怎么还，银行的这笔权益只能看这个暴雷房企他们能折腾到什么地步了。中信建投援引彭博数据统计称，截至今年3月，地产中资美元债的累计违约金额在1500亿美元左右。目前房企债务风险化解正在加速推进，债务重组是主流模式。此案为境内海外债投资者带来重要法律启示。你人在国内，但是你跑到国外参与国内的企业在国外发的美元债，这意思。也就是发债的和买债的都是在国内，但是他们交易这些文件乱七八糟的形式上都在国外，是美元。结果那国内的法院就管不了，那你这个债权人权益根本得不到保障。所谓中资企业离岸美元债，通常由境外公司离岸发行，以美元计价，但与境内经营性资产密切相关，债券持有人往往遍布世界各地，包括境内的金融机构。债券违约之后，还可能涉及境外重组程序，情况远比境内债违约复杂。案例中的债务人地企业，这个所谓的地企业，咱们就说恒大，说的挺累的。这个恒大它在香港上市，它的注册地也在开曼群岛，但是它在国内也叫恒大地产集团。所以你看大家都知道这就是许老板呗，搞得那么复杂。没错，就是许老板。他在国内化身成恒大集团地产，在香港叫中国恒大，他中国恒大也在开曼群岛注册的。好，恒大跑到美国去发行债券，中国的银行跑到美国去买恒大的债券，而这个债券恒大就发行了一笔，就是6000万美元，而这个银行就变成了个单一认购的，就是银行他一个人买了。这个银行叫 M 银行，不知道是不是名声不太清楚，他一个人把恒大发的这一支6000万美元的债券，这一笔债券全买了。但是他怎么买呢？他不是发债券，不是从中国恒大手上买，中国恒大发债券是由应该是花旗，在华尔街你发债券是由中间商、有券商、投行他们就帮你发，所以他是债券持有人，叫花旗。民生银行通过花旗买了恒大的这个6000万的这个债券一笔，他认购人就是这个银行一把买了。你看这交易结构就这么复杂。好了，那这个银行是跟花旗这儿买的，花旗是恒大这个6000万债权的这个叫受托人。当然了，为了发行这个债券，中国恒大还拿了香港很多公司做增信措施，做担保，比如说恒大物业、恒大汽车等等，我就举这个例子，增信担保。民生银行就成了这笔债券的唯一所有人，
结果恒大一爆雷以后，这个民生银行马上就主张这笔债权提前到期，让恒大还钱。那恒大说没钱，那这个银行立马也不客气，向上海金融法院提起诉讼。那这个银行告中国恒大是告了一大串，因为恒大还拿了好几家公司担保，都是香港的担保。那公司注册地恐怕都在开曼啊，或者是什么其他的英属威尔金群岛在那儿注册的。所以银行的起诉的对象有7、8个，一把告了。其中有一个被告，人家立马提出异议，说我们这个案子不归上海金融法院管，所签的协议啊，有纠纷的管辖权是美国的加州法院，不是加州，是美国纽约市曼哈顿自治市的任何美国联邦或纽约州法院管辖权。也就是你民生银行要告，你得去美国纽约州去告，你在上海告是告错地方了，你在上海告了没用啊。各本债券附属担保、合资附属担保以及本债券契约均应受美国纽约州法律管辖，并按其解释。这是第一个问题，管辖权。第二个问题，人家一看这个合同，你这个民生银行不是债券持有人，你好多人就晕了，这他妈什么玩意儿？我告诉你，金融产品就这样，非常复杂设计啊。民生银行不是债券持有人，它只是这个债券的受益人。也这个债券涨了，最后这个债券兑付了，后面有利息1%几，你民生银行只是这个受益人，真正的这个债券持有人、管理人还是发行这个什么花旗银行。根据债券契据签的协议，债券以全球形式持有，共同存托人被视为本契约项下的所有目的下全球债券唯一持有者。说来绕来绕去什么意思啊？就是说你这个债券发行不要在登记银行要去登记吗？实际上这个叫全球债券形式通过欧洲清算银行与民讯银行登记系统持有。你要在那个系统登记，就像咱们你的股票你不在交易所来登记啊，中登公司你持有茅台1000股，这就登记在名下。债券也一样，你在哪儿去登记？登记的根据他协议啊，你民生银行买的这个只是受益权，而非登记意义上的债券本身。在债券以全球债权形式持有期间，共同承托人或指定人被视为该全球债券在本债券契据项下唯一持有人。而你是受益权，你不能被视为债券的持有人，你是投资人。简单的理解就是在美国债券多级登记制度下，花旗银行欧洲有限公司作为共同承托人是唯一的债券持有人。你搞来搞去，这6000万债券是花旗银行在欧洲有限公司的，人家是持有人，你民生银行只是受益权。你受益权你就不能主张让人家还你的本金，也就是告，也什么意思？我简单的说，就是有权利起诉的是花旗银行，你作为这个投资人，你居然还没权利起诉。咱们简单理解，最终债权人于重组计划下放弃了诉讼权。根据信息备忘录，恒大陷入困境无法归还债务后，启动了境内外债务重组程序。2025年1月，恒大所属集团与众多美元债债权人就债务重组签订重组支持协议，该协议受香港法律管辖，民生银行签署加入。我这个介绍说恒大还民生银行，纯粹是为了便于大家理解，不要是用字母代替，不是真的恒大和民生银行，只是这么一说大家便于理解，不是真正的恒大和民生银行有这么个纠纷。那鉴于这些条款，那上海的金融法院就傻了。上海金融法院认为，债券发行文件关于管辖约定系非专属管辖，该约定并未排除或限制债权人向其他有管辖权的法院起诉。也就是金融法院认为管辖权倒不是最主要的，这个金融法院可以把这个管辖权给争过来，在上海金融法院审。但是第二个问题来了，你这个民生银行你有权利告吗？按照这些文件你是受益权，你又不是债券持有人，有麻烦了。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你告的那个对象，发行债券的那个对象，他登记在开曼群岛，而他在国内经营的业务，恒大地产集团跟开曼群岛那公司之间，他没有直接股权关系，他是那种叫受益权，也是受益权，所以就比较复杂了，知道吧？也就是老子欠你钱，你告儿子没有用，你要告他老子，老子注册地又在开曼，
考虑到地企业主要地产业务与中国内地密切相关，在上市公司公告中披露，在中国内地亦设有办事机构，且双方当事人参加法院诉讼不存在明显不方便情形，本案不适用于不方便法院原则。地企业不服该结论上诉后，二审法院维持原裁定。什么意思？说上海金融法院认为我们有权利管，可以管，但是那个就马上遇到其他问题。什么问题？案件审理过程中遇到了多重程序问题，其中之一就是送达困难。上海金融法院披露的细节提到，本案中由于7名被告均位于境外，也就是这些公司注册在开曼、注册在其他地方的，送达并不顺利。也就是你告你的把你的传票你寄给人家都寄不到，仅有1名作为担保人的被告应诉，其余被告相关材料均被退回。你的送达不到，你也没办法派人去开曼注册地去粘贴布告，是吧？在直接送达、邮寄送达失败的情况下，合议庭按照这个相关法律规定启动了委托送达程序，同时积极运用电子邮件辅助告知的方式，在发行人官网刊登的上市公司重组公告中找到某外资律师事务所邮箱。你看法院也不容易，找到这个外资律师事务所的邮箱，给往邮箱里发一个，那人家可以不理的，搞不清你发的什么东西。重组信息代理人某国际咨询公司的邮箱，也就是上海金融法院穷尽了自己的一切手段，向这个恒大去发这个传票都没用，全部退回。跨越法律难题，上海金融法院强调，因本案涉及债券，依据美国纽约法，重组协议依据香港法。合议庭根据这个又是相关规定，庭审当日准许上海、北京、香港、纽约4地视频连线专家出庭，以查明纽约法与香港法。通过视频流畅完成了发表意见、相互询问、回答法庭问题的过程，为合议庭查明域外法奠定了基础。庭审之后，在上海金融法院准备判决之际，原告申请撤回起诉，法院予以准许。也就是什么意思？最后民生银行一看这是再弄也没用了，何况你打赢了官司，你境内的法院你怎么执行呢？你有没有长臂管辖的能力？你能执行他在开曼资产吗？你能执行他在这个其他地方的财产？你执行不了。所以说民生银行一看自认倒霉。我们今天聊这个什么意思？聊这实际上想告诉大家，这个1500亿美元的这境外债暴雷的，那有多少是像银行一样是内地的银行去买的，买了之后现在只能是认亏，一样的，你遇到问题是一模一样的，你只能认亏。那也就是说，你说有房地产暴雷对银行影响大不大？你银行买的境外债这块就没了。第二个也说明这些暴雷的房企为什么境外债重组大部分都成功了，除了这个恒大是吧？就这一家不成功，其他基本上都成功。为什么？你想这个 M 银行，你说他还有什么办法？他除了同意重组，那你要不同意，你能怎么办吗？那你只能不要了，钱1毛钱都别要，一点脾气都没有。所以他被迫同意重组方案。你这个时候能跟人家讨价还价就不错了，因为你手上啥都没有，没有任何保障呢，任人拿捏。所以我认为恒大暴雷以后，各大房企暴雷对银行的影响现在还没有体现出来。丑媳妇要见公婆，最后的谁买单？就是咱们经常说的，到底这恒大2万亿，对吧？碧桂园多少万亿，融创多少万亿，这些东西没了，谁买单呢？到底这些钱是谁的，对不对？随着这个时间的推移，真相就要浮出水面，那最终是有人要买单的。你不买单，我不买单，那谁买单？我们再看看这个楼市情况。中指研究院最近公布了一些数据，首先一个是4月份的住房租赁市场。我们经常说这个楼市稳不稳，也要看这个租金有没有稳，租售比。如果租金在涨，那楼市下跌的空间就不大了；如果租金还在跌，那楼市它就很难企稳。根据中指研究院的数据，4月份住房租赁市场热度延续分化格局，一线城市普通住宅平均租金环比上涨 0.26%， 同比下跌 2.5%。一线城市同比还是下跌 2.5% 的。今年4月份比去年4月份下跌了 2.5%， 租金还在下降。其中上海、深圳、北京租金分别环比上涨 0.55%、0.2%、0.19%，延续3月上涨态势。
这是环比是涨，但同比是跌。二线、三四线租金环比下跌，其中二线城市平均租金环比跌幅较3月扩大 0.18 个百分点至 0.22%， 三四线代表城市租金跌幅扩大 0.13 个百分点至 0.19%。 我们简单点说，就除了北京、上海租金这个稍微好点，但是比去年它还是跌了，其他的所有的城市环比、同比都在下跌，而且跌幅都在扩大。那是什么意思啊？二线、三线、四线城市租金跌幅在扩大，那你能说它房地产稳住了吗？稳住了，它租金能下降吗？说明房子多，租房的人少，房子大量的空置，所以租金才在下降啊。租售比一看就绷不住了。从这个角度来说，你要北京、上海两个稍微例外一点，其他地方那房价你很难说它稳得住。这是第一个角度。第二个就看法拍房。法拍房对吧？因为更多的跟这些断供、弃供跟这些人群有一定的关系。中指研究院公布2026年1到4月全国法拍房房源呢，挂拍 27.2 万套，同比微增 0.8%， 也就是今年前4个月比去年挂牌的多了 1% 左右。成交 5.6 万套，同比增加 8.5%， 总成交额785亿元，同比降6%。 什么意思啊？就是成交的套数增长 8.5%， 而成交的金额下降 6%， 那不就是房价降了吗？成交均价4775元每平米，折价率 73%， 住宅为成交主力，占总成交额的 53%。 其中说浙江省表现显著，1到4月新上拍品 12,904 套，成交8322套，成交额124亿元，住宅清仓率 62%， 远高于全国水平。而浙江里面杭州又拔得头筹，1到4月浙江各城市法拍金额，杭州以各类法拍拍品总成交额35亿元领先于其他区域。期间杭州成交法拍住宅房源1462套，省内成交量排第二，挂拍房源3044套，清仓率 48%， 成交均价8905元每平米，成交折价率 74.5%。 过气网红城市杭州连房子拍卖、住宅拍卖都排第一，大量的人断供弃贷，这些从侧面也反映出楼市的一个走势和一个目前的一个现状。我们再看看凤凰网5月8号他刊登一篇报道，这个标题也比较炸裂，也就比较直白，说煤价撑起的房价还能扛多久？玉林现房新政砸下，有人笑有人哭。文章说11011元每平米，这是2026年4月榆林二手房挂牌均价，数字本身不算离谱，但放到陕西全省看就有点吓人。西安之后，榆林是唯一一个均价破万的城市，咸阳宝鸡被远远甩开。更让人想不通的是，这轮全国楼市跌成狗，榆林居然还在悄悄涨，过去3个月涨了 0.58%。 我记得国际大都市郑州是吧，这个均价好像都已经到不了1万了吧。这个陕北小煤城是吧，榆林应该是个煤城，它的房价均价居然到了11011元每平米，对吧？在陕西省内仅次于西安。一个陕北小城凭什么？答案其实并不复杂。榆林地下藏着煤、石油、天然气，这东西过去30年的价格波动决定了榆林人手里有没有钱，有钱就买房。2020年4月数据告诉我们一个事实，榆林房价的底层逻辑没变，不是人口流入，不是产业升级，就是能源价格撑着的购买力。问题在于能源能撑多久？2015年煤价暴跌，榆林房价腰斩的惨状，当地人都没有忘。但眼下能源价格还撑着，资金还在赚，房子还在买，均价 1.2 万元每平米，这是玉阳区2020年3月的挂牌价，换算成套均总价145万。但打开地图，你会发现玉阳区内部根本不是一回事。高新南区改善盘单价直接飙到12300元每平米以上，
主干道沿线的房子也稳稳站在12000元每平米，而老城区的旧房改造项目单价才7199元每平米。同样的余安区，价格差了快1倍。谁在买高新的房子？能源产业的从业者、企业主，90到120平的3居室是主力成交户型。换句话说榆林的房价分化从区县层面就已经开始了，有钱人扎堆往核心地段挤，普通刚需住老城区或更远的板块退。这个趋势从2025年底开始加速。西部衡山区均价超过8690元每平米，同比上涨 4.4%， 算整个榆林涨得最快的区域之一。撑起这个涨幅的是科创新城。这些县城的买家主要是能源产业链上下游本地从业人员，产业好收入稳，他们就是刚需，产业不行，他们就是第一批离开的人。过去3年全国烂尾楼交付拖延，质量缩水，搞得购房者人心惶惶。榆林的做法就是从源头切断这些问题，房子盖好了你现场看，满意了再买，这就是现房。当然这对于开发商来说是巨大的资金压力。以前卖期房拿地盖到1/3就能回笼资金，现在所有的钱都得先垫进去，等到房子盖好了才能回收，资金链差的小房企直接出局。对购房者来说这是好消息，所见即所得，不用赌运气，不用去维权群聊天。但问题也跟着来了，现房销售会让新房供应节奏变慢，开发商拿地更谨慎，从拿地到开盘时间从1年拉到2年甚至更久。凤凰网报道的，让我感觉到一边是海水，一边是火焰。陕西榆林那就是个资源型城市，明知它的下场跟鹤岗是一样，鹤岗现在很多地方房子2万一套，一套不是1平米，鹤岗中心城的房子也就6、7千1平米。榆林现在还在炒，难道他们不看新闻吗？像这种资源型城市，不管是从业者还是企业主还是挖煤的，我觉得好歹要抬头看一看天呐，你看一看周围发生什么了。如果你在那儿赚了钱，不管你在那儿打工，你是挖煤还是干啥，你为什么非要在那儿买房？你可以租房住，你把这钱攒下来，你说1万1平米啊，你再攒一攒，你跑到上海买房不行吗？你要知道再过30年上海的房价涨跌不好说的吧，那不至于跌，或者跌也跌不到哪里去。但是榆林很有可能跟鹤岗是一样，没毛病。也就是榆林的未来要参照一下鹤岗。一个是你想在陕北啊那个地方，一旦资源枯竭，一旦或者是资源价格下跌，不光是鹤岗一家呀，你看这个什么淮南、阜新、辽宁的，还有黑龙江双鸭山，还有云南的个旧，广西的什么庆元，好多地方都是资源枯竭，那人都跑光了，那房价就一地鸡毛。那为什么现在这些人不汲取经验教训呢？所以网友说的好，是吧？人类从历史中学到的唯一教训，就是人类无法从历史中学到任何教训。事实真的是这样。我不相信榆林人不看新闻，不看这些房地产信息，鹤岗的跌成什么样了，他们一点都不知道吗？现在还在闷头炒这个榆林的房子。退不说，同样是1万1平米，那我为什么不把钱攒着去西安买？你喜欢陕西，你离不开陕西，那你去西安买，西安的均价大概也就是1万。最后我们再看一个九派新闻报道，这个也是个悲伤的故事啊。说一个独生男病逝，留下房产，民政局成管理人。你说说，死了这个房子成了民政局的了，那你说买房子干啥？根据励志新闻报道，江苏南京73岁的大爷葛志平早年离婚后没有再婚，没有子女，其侄子葛玉林系独子，没有结婚，父母都已离世，一直以来叔侄俩最为亲近。2023年，葛玉林意外查出鼻窦癌后不幸去世，一年45岁。就是这不侄子还死在前面，在侄子治疗期间，葛志平每天陪伴。葛玉林生前多次表示过，将来要把房子留给叔叔养老，但因病情突然恶化，没有留下遗嘱。葛玉林留下房产1套，抚恤金5万，存款15万。葛志平先后前往房产局，也就是大爷的叔叔给侄子办这些后事。你说白发人送黑发人，你本来就很悲惨是吧？结果这个葛志平前往房产局、银行的部门，被告知
叔叔不属于法定继承人。查询银行流水，发现葛玉林账户内的15万已经被陆续转走。报案后，警方以葛志平不是法定继承人，不属于案件受害人为由，没有立案。也就是你看，侄子银行账户的15万块钱被人转走了，不知道谁转的。因为这葛玉林他是独子，而且也没结婚，也就是他没有下一代，他没有什么继承人，他也没结婚，他也没媳妇，对不对？葛玉林父母早就亡了，那也就是葛玉林应该没有法定继承人。那他的这个账户里面15万怎么会没有了？谁给取走了？按理来说没人有权利取。他的叔叔葛志平去那个银行查，发现账户没钱了，去报案。你还不是受害人，你没权利报案，那谁能报案？人的葛玉林已死了，对不对？报案都报不了。老人多次向12345反映，目前仍没有调查结果。目前南京鼓楼区民政局成了葛玉林遗产的管理人。葛志平将鼓楼区民政局起诉到法院，要求分割遗产。5月11日，鼓楼区民政局工作人员向九派新闻表示，目前他们也不清楚15万元存款具体被谁转走。被谁转走怎么会不知道？你查有视频有录像啊。如果银行取的现金，在银行拿的现金肯定有录像。如果是转账，那转到谁账户上了？这玩意儿查不清吗？说相关情况仍在调查中，案件还在办理阶段。律师表示，葛志平与葛玉林长期互相抚养，侄子生前照顾叔叔，叔叔在侄子病重期间全力照料送终，完全符合抚养较多的法定情形。目前法院受理后已经开庭审理。你说说这叫什么事？牛马不一，牛马攒的那3瓜2枣，万一嘎了，3瓜2枣没花完，那就也不知道便宜了谁，交给大头了，这叫什么事？好，我们这期节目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